今天我们来吃小软糖，先吃这个粉色的。小贴画，有一个蓝色的小戒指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小汽车取取袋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炫彩刀糖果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车钥匙糖。今天我们来拆一个超级飞侠，是不是这样玩的？里边有一包糖，Hello， 我们今天来吃麦克风糖果。
小白兔。Hello， 今天我们来吃爆浆软糖，先吃这个眼珠糖。